就我的心要伫耶和华来快乐，伫伊的救恩来欢喜。请三甲来吟圣诗阿罗上帝，圣诗258首，请咱齐声感谢上帝。圣诗258首，请起立，咱吟全首有3节。 咱犹原徛地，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来祈祷，安尼讲：愿伫天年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年亲像伫天年。阮的日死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过阮的人。无伫传阮入地狱，就救阮脱离迄个歹。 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线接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西鲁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拉多入来受苦。 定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爸的上帝后边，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 请掀开圣诗的后壁面，启用文第59篇，嘛是罗马人书第10章。我来启，请兄弟来引。你若用罪承认耶稣是主，因为人心信就得到称义。 圣经有安尼记载：犹太人甲外邦人拢无差别。伊会丰丰富富赐福互所有求叫伊的人。
毋过因拢无信，毋过因拢无信伊，哪会求叫伊？就拢无人传，哪会听到？照圣经所记载，传播福音的人，因的脚迹哪尼啊水？以赛亚讲：主啊，什么人信阮所传的信息？毋过我要问，因检真正拢毋捌听到？圣经安尼记载，因的声音传遍全地。咱大家三脚压头来祈祷。请主，阮感谢你，你怜悯阮人类，看到中东遐个受关的人质得到讨放，有暂时的和平。因为阮知背后侪人的努力，感谢你，互阮伫即个扰乱的世界，小可有得到讨放。阮会当平平安安来到你的圣殿来敬拜你，互阮无拄着恶担当的代志，阮拢甲你感谢。伫礼拜的大声，求你来圣神来开拓阮的心，来互阮知，阮过去一礼拜若有意无意得罪你，得失人，求主来赦免。阮若伫试探中软弱，伫试炼中灵性倒退，求主来怜悯。因为阮拢是所创造的，阮拢喙唇无清气的人，活伫喙唇无清气的人，正人的中间，求主的保护来赦免阮，互阮内心有换心正直的心。今仔日会当放下所有的看虑，所有的烦恼，所有的后悔，静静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你。我嘛为着阮敬爱的王贵月姊妹伫今仔日半暝的时真平静互主蒙主的恩调到你的怀抱中得到你的安慰嘛求你圣神来差遣你的话互安慰遮个遗族。嘛，互因知影因即马的悲伤，主，因为阮相信你是你瓦棍伤心的人，主，我嘛为着华人最近有可能拄着大水威胁的民众来祈祷特别是迄个地区的教会。求主你怜悯，或借着证人的帮忙，公部门的协助，会当将损失降到上低，嘛得到你的看顾。主，我嘛为着阮伫身体欠安咧治疗中，还是复原中的兄弟来祈祷。那今仔日无拄好伫网络甲阮做伙敬拜，嘛求你来医治来看顾。嘛为着阮教会圣诞节期的筹备真侪活动咧开始你拢伊来看顾，当伫圣诞节期，互你的名得到宣扬。阮欢喜来迎旨来准备，求主耶稣，你伫阮的心内底来出世。
阮今仔日礼拜，求你借着大牧师所传达的信息，互阮来内在的心来得到改变互今仔日的就认识阮感谢你赏赐阮新的同工、新的团队虽然有诶是伫教会久久，毋过你逐工拢互阮的心一工胜过一工，互阮会当诚做即个社区的光灯，影响即个社区，互佫较侪人来得到这福音的好消息，互阮的教会无佫共款来向前来跑走。阮逐项的敬拜，你拢看过，无论是献诗，无论是阮的吟诗，无论是阮思想，你所赏赐的话，求你开听阮的心，愿上帝你的阳光甲人的娱乐敬拜，伫即个礼拜天来，互你的心得到欢喜。阮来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献歌队的娱乐，今仔日的诗歌是我心充满感恩无煞。
多谢圣歌队将内心的心志主来传达。咱来看今仔日的圣经节伫新约使徒行传13章44到49节。我来读，请大家来想来听。使徒行传13章44节后，安息日，通城的人差不多拢聚集来听上帝的道理。若是犹太人看起人遐济，就满心怨妒，辩驳保罗所讲的，煞放毒因。保罗、巴拿巴好胆讲，上帝的道理，大声对恁讲是应该。若是恁已经气煞伊，捏断家己，袂堪得受到永活，呾才会要转外邦人啊！因为主捌安尼命令阮讲，我已经设立做外邦的光，互你做拯救的狗伫地极。外邦人听了就欢喜，学了上帝的道理。凡受定着要得到永活的人，拢信。对安尼，主的道理遍传伫迄个地方。讲道，请本堂大牧师，伊的题目是歹势，我台语袂晓翻。俯瞰何尝梦起航，这是大牧师指导。多谢巡店长老。今仔日的第一堂欢喜礼拜，因为临时有发生一项事，所以当我徛上台，大家兄弟姊妹问候平安的时阵，我临时将今仔日的讲道的内容上少超过1/3以上，将近一半全部换掉。因为今仔日透早，当我联络一通电话，就是有关过月节，今仔会知影伫昆明中过身的时阵，联络了要过来礼拜堂这边，拄好咧落大雨。咧落大雨，压着雨迄个情景，互我行上台的时阵，临时想着讲，几日前我甲慈恩师母拄受派落去牧会时，阮是受派去甲嘉义中会一个婚林古坑的所在，遐有一间叫做圳头坑的教会。迄间圳头坑教会，我后来伫第一堂礼拜了后，想想有真侪状况，其实甲今仔日讲道中要提起的一间教会非常像。圳头坑教会，伊是一个山坡顶面。这个山坡有一个好处，当阮徛伫教会教堂的顶面看落去，阮会当看到规个斗六这个都市。所以，阮若徛伫教会顶面看落去，下暗斗六的夜景非常水。圳头坑这个村庄，庄来算算的常住型的人口，有可能无到30个，就算做甲庄外行路10分钟、20分钟，这个范围的徛家拢总算在内，有可能这个庄对头到尾算算的无到40-50个。所以，当阮来到这个圳头嘅教会的时阵，阮会当看到人多的时阵，有可能就是22个咧做礼拜；人少的时阵，有可能剩16个。所以16、22、16、22，咱平均来讲好，算20个好啊。第一遍的主日，阮伫遐主持，礼拜结束了后，慈恩师母行一条，因为这个所在60岁以下叫做少年人，大部分70几岁、80几岁，甚至后来阮咧牧会中间有一个96岁的是大人来做礼拜的时阵，阮足欢喜的。第一堂欢喜礼拜，本来阮咧开玩笑讲，当这个96岁的是大人一出现了后，又搁甲圳头坑教会平均年龄又拉高了。但是伫遐，我甲慈恩师母有感受到一个是大人的教会对阮的劝告带领，就亲像因甲阮当做家己的囝儿孙共款。但是一个平均20人的教会，伫即个庄内无到30人的即个庄内面的时阵，即间教会
以后要安怎？有当时咱拢咧讲少子化，少子化，学校招无学生，少子化，教会人愈来愈少，少子化。李俊豪坑这间教会没有少子化的问题，是安那没有少子化的问题。无青年、无少年的夫妇，你要叫这阿婆仔来生囝，较难吧？所以少子化永远不会是这间教会的问题，因为阮唔免去烦恼，连青年的夫妇都无，没有少子化的问题。但是阮所无明白的是讲，当上帝将我甲慈云师母差派来这个所在，阮到底会当做啥？阮要做啥？后来有一道下主日礼拜的中间，时间未到，落大雨。我伫咧想讲，哇，咱遮平均80岁开始起跳的阿公阿嬷，落大雨，安尼应该袂来做礼拜啊吧？无想到讲，第一个出现的是一个60几岁的兄弟。伊原本嘛是伫大都市咧拍拼，后来因为中风了后，一只手一只骹袂顶袂动，所以只好倒转来甲家己的故乡伫遐咧养病。所以伊骑的机车是迄个改装的3轮的机车。所以第一个来到教会是即个60几岁、半中风袂顶动的兄弟。礼拜前我通常有一个习惯，我袂去接电话，袂去听电话。原因真简单，就是捌有礼拜前电话咧响，赖咧点，结果是教会内面，毋是即间教会啦。有2个兄弟咧烧完家，拢要甲牧师斗。所以迄边接到即款的电话，看到即款的赖了后，我感觉互我做礼拜要准备的心真扰乱。所以后来我拢有一个习惯，就是做礼拜我就是要安心来准备做礼拜。所以电话我就常常无扎伫身边，所以人敲电话，人安那来，我都袂接到。但是我当啊，就是因为毋知是安那，就感觉讲心袂平安，啊，就手机摕出来一看，就看到过月节过生的消息的时阵，心真正有开始扰乱。所以我就敲电话，甲伊的查某囝永安节来问看卖进目前的状况，有小可交谈。佮压到雨礼拜甲礼拜长的时阵，我就去想到伫准头嘅教会迄个礼拜落大雨，结果不只是阿伯，即个70几岁、80几岁是大人，拢骑着因的机车来教会做礼拜。礼拜人数无减少，第日教会佫是即款半身不遂、无法度顶动的兄弟的时阵，看到伊平安到，其实心内真欢喜。但是我犹原伫遐咧准备做礼拜前的事务。只是忽然发现讲，哇，安那遐久，这个兄弟拢无入来，所以我就出去甲看。原来就是因为雨伊淡去了后，足歹烫的，伊佫只有一只手有法度烫，所以伫遐烫袂落来。我就想讲，安尼我过去甲帮忙好啊。无想到讲伊甲我阻止，伊讲无问题，我家己来。所以当我看到一只手、一只骹无法度顶动，佮家己伫即个落大雨的中间，勉强骑机车来甲教会，佮家己真坚强，要家己烫互伊。后壁佮看到这70几岁、80几岁是大人，一个骑着奥多摆来甲教会时阵，我忽然知影讲，有可能咱会当做的代志啊，包括迄阵。读着圣经的时阵，读着安提阿教会即间的教会，加上第一个主日，当慈云师母迄个电乐弹了后，细翻头一看，兄弟姊妹已经走了。我甲慈云师母讲，毋是你弹了就走了，是你开始弹，人就开始走。你弹到一半的时阵，这兄弟姊妹不止已经走啊，而且足乖。窗仔门拢已经关好，边仔门嘛拢关好，只有村上后壁有一个下下的门，可能留迄个门是要互咱会当离开尔。所以我就想讲，慈云师母咧弹钢琴，拢无听到关窗仔门、关门的声嘛。所以后来阮有讨论，啊无咱来做一项事。教会有一片，后来阮叫做花园，但是事实上，当阮拄啊到的时阵，迄片的土地。
野草大概到阮的腰遮尔长的所在。所以，阮就想讲，啊，无咱甲遮野草这片土地来整理一下，咱来种一寡会当来兄，互兄弟啉的一寡香草之类的，这植物吧。所以，阮大声将遐草啊除掉，草啊除掉了，开始想讲要种物件，嘛要翻土。掠咧翻土的时阵，愈翻愈臭，啥一个土会愈翻愈臭？恁感觉咧？庄脚的土，毋是爱有土会香味吗？啥哩啊愈翻土会愈臭？粘土、粪扫吼，嘿，下面规大阵的粪扫，阮摕咧迄款麻布袋，啊，佫有像迄款人迄款吼，20公斤迄款的，迄啥肥料袋啊，麻布袋肥料袋啊，阮款遐粪扫款足侪地出去，款足侪地出去，这粪扫伫遐毋知已经待偌久啊，所以平常时草啊生遐捌。可能无人会去发现，当阮开始去翻土的时阵，愈翻愈臭，就是遮的粪扫。后来，阮佫去找一寡土来搅，慈云师母就真正开始伫遐种袂少的花、袂少的草、袂少迄款会当来兄弟的植物。当阮开始有修行的时阵，第一道兄弟出来，恁敢知影？阮兄弟是要创啥吗？阮准备一寡茶饼要创啥吗？是安怎？请回有食吼，就亲像咱爱餐的意义共款。咱准备一寡茶饼，一寡会当啉的茶，互大家莫遐尼早呢就离开，咱小可开讲一下嘛，小可开讲一下嘛。无想到讲第一道安尼准备，有时大人就甲慈云师母讲无效啦，无效啦。感谢主，慈云师母足坚强的，无听到安尼好。恁若讲无效，我以后无爱行。阮每一个礼拜继续兄弟，每一个礼拜继续准备茶饼。当阮要离开之前，大家拢已经开始有习惯，无论如何要啉一杯啊慈云师母所行的茶。因为阮有种几啊种无共款的花草，每礼拜阮就准备无共款的茶。冬天冷就烧茶，热天热，阮就拜六先烘好，冰到冰箱内面变做冷的茶。伫遐真正甲咱台北人问，要做比较的话，真正差足多。比如讲，阮拄啊到的时阵，迄台钢琴，画纸啊、画按键刺落去是无声的，画按键。画纸啊，你安尼甲弹落去是有声，但是调袂起来。所以有一边有一间教会要去古坑做野外礼拜，伊就感觉讲，既然阮的主旨是伫古坑，所以就来俊豪溪教会做礼拜。我就邀请讲，既然恁教会有圣歌队，啊无是毋是献诗邀请因的圣歌队来献诗？因为俊豪溪教会只有20人咧做礼拜，所以无圣歌队。因的圣歌队来了嘛，真欢喜。要献诗，但是伫礼拜中一献诗，头前的几句唱出来了，规个乱去。恁敢知影是安怎会乱去？人圣歌队真正有准备哦，人的圣歌队人数袂输咱的人数哦，但是头前几节唱出来了，规个乱去是安怎？琴的问题吼。因的竖琴弹落去了，哇！那会调袂起来，那会调袂起来。但是感谢主，一冬了后，有一个长老，板桥教会长老，毋知是安怎感动，家己敲电话来俊豪溪教会，讲伊有一台7成新的钢琴，会当奉献互教会有需要无？我听到嘛，当然爱甲讲有需要。但是伊讲叫阮家己派车去载的时阵，我讲袂出话。因为第一年，阮的俊豪溪，阮的进仓费无到60万，为着要叫一台车来台北将钢琴载倒转去，迄已经对阮来讲就是压力了。所以这个长老真好意，知影我讲话滴滴嘟嘟的时阵，伊
伊就发现讲，安尼可能增加教会有困难，所以就叫着一台车，不但将这台钢琴运到准头嘅教会来，伊佫对家己叫着一个调音师，走来到婚礼的古坑，为着阮调音，所有费用伊就家己担落来。从此之后，阮有一台弹落去，会当有声，佫袂调的钢琴。所以你要阮偷偷看去，原本阮很准讲，一个准头溪教会伫一个遮尔少人口的庄内面，到底要创啥？恁敢知？阮为着有当时要食一碗面，食一碗肉燥饭，要买一粒包啊，阮来回爱驶20公里的车呢。恁会当想象，为着要买一粒包啊，要食一碗面，来回爱驶20公里的车无？这个小小的教会伫遮，阮开始咧想，安尼阮会当做啥物？真正感谢主，当阮开始动工，上帝就教阮动工。伫阮动工的过程中间，阮嘛真正有去体会到。上帝咧动工的时阵，有当时魔鬼嘛咧动工，有一寡阻碍嘛开始出来。但是真正上帝是活活的上帝，魔鬼咧动工的时阵，上帝动工愈较明显。所以，一个阮拄去的时阵，16个至22个咧聚会教会，到阮要离开的时阵，已经成长来到35岁。有可能咱会感觉讲35岁哪有啥？吼，咱遮服务团去叫一个，咱遮兄弟团体叫一个，吼，35岁哪有啥？但是毋通袂记，我头拄所讲的，这个庄内加无到30岁，住伫遐，庄外口的全部算起来，无到40、50个。咱若算来算外，拢总来算用50个好啊。35岁就等于差不多要到6成、7成的比率啊吧。咱有人知影咱中正区的人口有偌济人吗？毋知哟。中医长老敢知？嘛毋知吼。我毋知安尼要30万，敢会伤济还伤少？中正区甲要30万，没那么多。好，啊无咱要25万、20万应该有吧？佫无哦，啊无咱15万、10万，中正区咱讲10万好无？中正区10万，7成是几个人？7万。你有法度想象，咱台北南门教会徛伫中正区，有7万人伫咱教会做礼拜无？当然，老问题又来了，牧师你安尼讲毋对啦，你迄母数遐细，母数遐济，要成长就紧嘛，成长15个人尔就好，变7成而已啊。但是我意思就是咧讲，当咱顶礼拜咧讲到保罗，一开始是用伊希伯来文的名扫罗出现伫圣经内面。扫罗原本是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当伊要去大马色的路上看到耶稣的光的时阵，伊哪想到耶稣要对伊呼召。但是，就算做耶稣要呼召伊出来做工，伊嘛抑佫无法度创清楚，安尼伊的使命、伊的目标到底要创啥物？所以咱顶礼拜有讲到，圣经记载，扫罗用3年的时间去阿拉伯、去西奈旷野，3年的时间，你啊追求，你啊忍受，后来伊知影，后来伊清楚啊。但是一个知影，伊家己一个清楚无效，因为当伊倒去到耶路撒冷城的时阵，耶路撒冷的基督徒，抑佫是印象在地3年前迄个迫害基督徒的扫罗啊。所以这基督徒的群体因为惊，所以毋敢靠近伊，甚至有可能抑佫会排挤、排斥伊。所以扫罗最后只好倒转伊家己的故乡大数，伫遐佫经过10年久。但是感谢主，保罗毋是一个容易失志的人，保罗是一个实事求是、身体力行、蛮有热忱、袂随便放弃的人。伫个故乡迄10年，我相信伊一定是认真拍拼，读上帝的话，传福音，所以伊的名声有法度对大数这个所在传到安提阿教会去。所以安提阿教会派着巴拉巴来找扫罗，甲因做伙同工。安提阿教会
甲我大多所讲的俊豪街教会，拢起伫一个山坪的所在，山坡地。但是安特尔伊即个地形，伊有一个较大的山洞，因是利用即个山洞做聚会。咱正所看到安提阿教会即个石墙是后来才佫甲加起的。所以原本无即个石墙的安提阿教会是生做安尼，你徛做内面讲台遮往外口看，就是安尼。你徛伫门口口往内底讲台来看，就是安尼。所以咱会通看到讲台甲下面加就是咱即对壁，一直去甲慈恩师母坐迄个所在，甲过去，我应该讲中央长老啦吼。下面大概就是咱圣歌队正所坐即个范围安尼尔。安提阿教会就是安尼尔。你有法度想象一个安提阿教会内面遐尼细，伊有法度坐偌济人？伊有法度坐偌济兄弟姊妹伫遐咧聚会？你要约我买一个无？即个区安尼会当坐偌济人伫遐聚会？当然因无遐好像咱有椅仔通坐啊。咱也用盘腿而坐咧，盘腿而坐，即个区坐满会当坐偌济人？偌济？50、60、100，吼！你才会当坐100人，有信心，真好。就算做50人、60人、100人又如何？咱台北南门教会的人数比伊加偌济？咱台北南门教会不只是咱正看到2楼、3楼的礼拜堂规栋的起来，你感觉咱教会比安提阿教会加偌大？但是安尼一个小小的安提阿教会，因为因的兄弟姊妹知影主的福音极其美好，上帝的话极其的宝贵。所以，一间小小安提阿教会，因有法度派出一批搁一批，包括保罗、包括巴拿巴、包括提摩太等等，这个宣教师一直出去。一个小小安提阿教会，因做到这款的程度，你有法度看到这张图的右后方无？左后方，对恁的方向来看是左后方。但是用我的方向来看是右后方。安提阿教会离我右后方有凹一条小小的通道，这个小小的通道要创啥物？恁知无？要方便讲到遮上便所较方便吗？这个小小的通道是啥物款的路用？2000年前的教会已经有安全门的概念。万里火烧，爱有一个物件、一个所在会当走吗？完全毋是啊！因为罗马帝国开始咧迫害基督徒的时阵，因为即款的所在咧聚会，因嘛足惊讲，甲罗马的兵丁对头前来，因要安怎走？所以当罗马帝国咧迫害基督徒的时阵，因挖一个小小的通道，就是有航讲，万一有罗马兵来的时阵，咱也会当逃走。所以一边做礼拜，一边阁会惊吓罗马兵，毋知发现无？一边阁派出一批阁一批的宣教师去甲地中海无共款的所在去啊。所以安尼想起来，咱会当有机会伫台北南门教会聚会，有幸福无？有吼。但是请用阮话来讲，想幸福的时阵，有当时会互人失去拍拼的动力。想安逸的生活，有当时会互人失去拍拼的目标。一间教会有当时共款嘛安尼啊，一间教会有当时共款嘛安尼啊。所以我毋知影讲，咱有机会去甲欧洲去佚佗无？欧洲最近这1年、3年状况非常无好。你也只有停留伫伦敦、巴黎这款真大的都市，检测你可能感受袂到，因为伦敦、巴黎这款的大都市，有个礼拜堂起甲真水，所以足侪观光客会去遐参观，观光客会去遐奉献，所以遮起了真水，都市的教会还佫会当维持。
但是只要你离开这大都市去到庄开的所在的时阵，有当时你会看到有的教会就亲像安尼成为废墟啊，成为废墟啊，一间失去传福音的目标甲动力的教会，结局是真可怕的。再来看咧，有的教会可能地理环境真好，有的教会可能还阁算伫市区内面，所以有的教会你120栋无会友，无法度来维持这个教会的时阵，只好将财产卖掉啊。所以咱会当看到这间教会下礼拜堂已经变做啥物？餐厅，安尼有好无？左上方迄间教会正红挖起来做游泳池，安尼有好无？你也感觉无好，右下方咧创啥？你知无？有的餐厅已经互卖做酒店，咱会当去想看卖一个酒店内面有可能有真侪啉酒醉的，甚至有可能嘛有人会伫内面咧食毒。一个失去目标、失去使命的教会，伫欧洲比比皆是啊。所以咱若倒转来看，一个小小安提阿教会。你受到压迫的时阵，因为因兄弟姊妹清楚知影有主的福音，因就毋忘；有主耶稣成做因性命的主，就算做生活敢若困苦，因嘛是感受甜蜜的。因知影上帝话语是宝贵的，所以因知影讲，这就是因上介好的福分啊！上介好的福分，就爱尽心尽力为着主的福音来大发热心来传啊！所以，咱会当看到，这个间小小安提阿教会派出一批、搁一批的宣教者出去传福音，伫地中海的地区建立一间搁一间的教会。若是安尼，咱台北人民教会比安提阿教会加遐尼大间，咱的兄弟姊妹人数比安提阿教会加遐尼大。若是安尼，咱有想过讲，咱会当为着主来做啥物？咱会当为着上帝国来做啥物无？免着惊，好消息是，这个时代甲2000年前无啥共，咱免亲像保罗因安尼，加一批搁一批的宣教士抛家弃子，一出去传福音来，过来当教都倒来厝。你只要一间手机啊，你手，你就法度传福音。咱教会有啥物款的活动，你甲传出去；教会有啥物款的活动的相片，你甲传出去。这嘛是一种的传福音嘛？这嘛是一种的传福音嘛？同款，咱咧赖做方便呢，咱用赖，甲人邀请一个来参加咱的妇女团契、少年团契，咱其他无共款的团契。咱用赖邀请一个，只要咱的朋友、亲友内面有囝儿孙的，邀请看要来参加咱的儿童主日学，亲像昨会知影，也有甲咱的幼儿园伫遮举办。亲子的手作课程啊，只要这个活动，咱用咱的 Line， 用咱的 FB， 用咱的Twitter，用咱的 IG， 我相信传福音的事会变做足简单啊。最后看到的人、听到的人，要来唔来，迄就是因家己的选择啊。过会记一步，耶稣有一道去到伯大尼这个所在，伯大尼遐有一对姊妹。姐姐叫马大，妹妹叫玛利亚。主耶稣来到因厝，马大可能足兴奋的，就无用东无用西，无用天无用地，要来交代耶稣甲伊的门徒。玛利亚嘛真无用，但是伊咧无用啥？伊毋是咧无用遮有诶无诶物件，毋是无用日下去底咧帮咱准备爱餐。玛利亚咧无用的是，伊要挖滚主耶稣。来听主耶稣所讲有关天国的消息啦。所以主耶稣跟马大讲：“你的妹妹懂得选择那个上好的福分啊！你的妹妹会晓选择迄个上好的福分啊！”所以咱只要负责将教会聚会活动的消息传落出去，咱只要用来就好，邀请人看人要来无。听到的人、看到的人要来唔来，
迄是因家己的选择啊。惊就惊讲，咱想过头幸福，想过头安逸去。所以有当时啊，咱教会有啥物款的活动，有啥物款的聚会，咱嘛拢袂记讲，原来一支手机啊，就会当将这个消息传出去啊。主耶稣捌对伊身边的人安尼讲：是安那你称呼我叫做主啊主啊，但是煞无要听从我所甲恁交代的话咧。过几摆有少年人甲我问过讲，他对信仰没有什么感觉，怎么办？伊对信仰无啥物感觉啊。这个青年是从细汉就伫主日学一直大汉的，从细汉就开始伫主日学大汉，一直到正做城青的时阵，伊甲我问讲，伊对这个信仰无啥物感觉，要安怎办？我问伊讲，你平常时伫厝里会家己读圣经祈祷吗？还好咧。你平常时会意爱来做礼拜呢？还好咧。你会足想要参加青年团契，会想要伫青年团契做伙甲其他的伙伴同伴来服侍无？还好咧。一个人也袂爱读圣经，袂爱祈祷；一个人也袂爱来教会聚会做礼拜；一个人也袂爱奉献，袂爱无迄个意愿要投入服侍的工。当咱无投入，当咱无参与，当咱无热诚的时阵，想要对这个信仰会当有感觉，本身就是一个足困难的事啊。迄就亲像讲，咱若咧食头路，咱若伫一间公司食头路，你歹势互知影你伫倒一间公司食头路，头家交代互你的工课，你感觉哈又过来啊？到你做袂了啊，佫继续交代这个工课要创啥？还是讲你的公司有生产产品，但是你嘛歹势，互你的产品去分享互人用，去互人知。若是安尼，你伫一间公司食头路，你会感觉做有意思吗？你会感觉做有动力吗？你会感觉做有目标吗？我想应该袂吧。所以，咱若只是将信仰当作财物，咱伫咱的生活中间无一款信仰的生活，咱的生活中间无信仰来成做咱的润滑剂，无成做咱的中心的时阵，咱有可能真正无法度去体会到安提阿教会遐兄弟姊妹因所感觉到，原来基督的信仰遮尔啊美好，上帝的话遮尔啊宝贵。所以就是讲，当咱三个伫遮咧做礼拜，还是有当时啊，咱家己咧祈祷，人也会记即一项事，领受被上帝恩典，领受主的恩典，这甲咱顺服顺探上帝的话语，是讲的是同一项事啊。咱若期待生活中间信仰会当成做咱的帮衬，互咱的生活更加精彩，互咱的生命更加丰富。若是安尼，服侍的工、宣教的工，这甲咱想要领受更加精彩的生命、更加丰富的生命，咧讲的是同一项事啊。所以保罗伊知影，保罗伊清楚。所以，伊等待头前的3年，甲后壁的10年，这中间，伊犹原不断操练伊家己，伊犹原不断的传福音。所以，当伊去到安提阿教会了后，伊徛伫安提阿教会顶面，伊看落去，伊清楚知影主耶稣要互伊的使命啊！迄个地中海的地区要成做伊传福音的所在啊！规个地中海的地区，拢要成做伊传福音的所在啊！从此，保罗正式踏上世界的舞台。保罗开始去做了后，保罗正式踏上这个世界的舞台。保罗不只是将主的福音传到地中海地区去，福音佫继续传到欧洲去，改变迄阵的欧洲，甚至改变后来全世界。唔通袂记，主的福音伫百外当前，就是靠着这一批佫一批的传教士来到咱的中间，来到咱台湾这片的土地，嘛大大改变咱的台湾啊！
无这传教士来，迄阵的医疗无通改变；无这传教士来，迄阵的教育无通改变；无这传教士来，有可能咱的社会福利侪咱无通改变。所以咱看去，保罗的旨意要怎样，被上帝所加添予伊的力量就怎样。所以我嘛相信，咱若愿意开始分享福音，咱若愿意开始分享福音，有福音的行动，咱嘛会开始受到建造、受到造就、受到提升啊！若是安尼，被上帝所要教予咱的，伫咱心内面的力量，嘛会当互咱的生活、咱的生命更加精彩、更加丰盛啊！所以还佫会记一步，过去咱即几礼拜拢咧讲到一项事，这项事就是伫基督的听内面，咱合一，咱做伙跨越。做伙变更较好，阿妹嘛，三个来记得。阿爸爸，阮的上帝，阮感谢你，互主耶稣的保护来加做阮的牙扎，阮的医治，也互主耶稣，互阮看见迄个模样，帮助阮学习，成做一个合理心意、一个新创造的人啊！我来恳求你，伫阮的日子中间，你开阔阮的眼光，互阮看去需要，看清方向，看见你恩典满满伫阮中间的日子。恳求你坚固阮，愿你成做阮的帮衬，也互阮有够野的能力来过一个荣耀你的生活，成做正人的祝福。搁再一遍献上阮的感恩，安尼祈祷拢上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大家用圣诗308首，阮要唱歌来娱乐，来回应上帝。圣诗308首，请杨姐起立。请新任人工请牧师主持就任式。这是咱要来举行咱的长老执事甲各团契机构的省长的就任式。内先，咱要邀请咱有3位的长老，包括吴忠义长老、杨明忠长老、蔡顺典长老、蔡顺典长老。咱来到头前。
这个小会奉三位一体上帝的名，三个主旨伫遮，要设立乌中一、蔡顺典以及尤明忠真侪咱新任的长老。长老的职务是要甲牧师三个治理教会、访问新区欠安的、鼓励领袖的、教育少年的、引带求道的、造就信徒的信仰，做信仰的模样。所以，当咱领受到长老的这份，就是愿意用服侍的行动来做基督的见证，也三个有份伫基督的荣光内面。所以，这时我要邀请咱三位长老，甲有你就大声讲有，无你就诚实来讲无。恁当领受长老的职务，恁有确信这是上帝的调命啊无？恁有接受新约甲旧约的圣经是上帝的话，做恁信仰甲责任唯一的根据啊无？恁有接纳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所承认的使徒圣经、尼西亚圣经以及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个别啊无？恁欢喜做台北南门教会堂会的长老，是着忠诚尽职服侍教会。尊奉基督做教会头，协助牧师治理教会来归荣光上帝。恁有诚实遵这个意思来行也无？长老教会起造伫上帝话语，恁肯降服伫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宪法甲规则顶面也无？这时，咱要邀请咱所有的会友，咱拢起立，做伙来做誓约。同款有，咱就大声讲有；无，你就诚实讲无。恁已经竞选吴忠义、尤明忠、蔡顺典来做恁的长老，恁有诚实欢喜接纳因也无？因正法度治理教会，恁着欢喜承受来顺探，恁特别安尼做也无？恁着敬爱因、体贴因、替因祈祷。因为着恁的信仰生活着活，爱恁得着救，恁着帮助因，互因较为尽做长老的本分。恁要安尼做也无？关系保持教会的规则，甲有一寡错失的时阵，应该爱先通知，互小会来释法，毋通四界播扬，得甲妨害教会。恁要安尼做也无？而且我要代表来宣告，我奉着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台北南门堂会小会官兵，设立恁做台北南门教会的长老来协助牧师，煞通知互众兄弟姊妹知影，这份是照规矩交予恁。当圣神设立恁做长老，着照顾上帝教会羊群来监督伊，毋通出入勉强。是着尊欢喜的意思，做羊群的模样，就大牧者显现的时，要安尼得到荣光的冕旒。咱三甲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伫秒头前，阮真正感谢你，赏赐三位非常优秀的兄弟来成做阮的长老。愿你的保守，甲因三个伫地，也甲因的家庭三个伫地。成做阮正人的模样，搁再为着因，愿献上阮的感谢，安尼祈祷，拢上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来，咱兄弟请坐，三位长老请后壁一个。我想三位长老咱拢非常的熟，所以伫遮我就无搁再一一介绍啦吼。但是咱用咱的普仔声，上帝的普仔声，甲因接纳，甲因肯定，嘛归荣光互上帝。感谢三位长老愿意来为着教会着博，来请先倒去座位。这时咱嘛要继续来进行祭司的上任，咱请咱四位祭司，包括惠瑜执事、硕伦执事、林林执事，也有咱的齐正主务学校长。看会出来，因非常谦卑吼。拢要互人徛中，
而且我要宣布，即时小会奉着圣父、圣子、圣神的名，而且要组织设立因做教会的职事。起初，教会有设立7个人来办理教会事务，咱也敬人来协助牧师甲长老，互因专心服侍上帝话甲圣礼典。所以，伫即时歹势还未介绍恁呢，所以先活过来这边一下。咱先做誓约。有，你就大声讲有；无，你就诚实讲无。恁担要领受即事的责任，恁有确信这是上帝的调命也无？恁愿意做台北南门教会的职事，就爱忠诚尽职，协助牧师甲长老来荣光上帝，利益伊的教会。恁要安尼做也无？教会头是耶稣基督，伫教会中独伊做主，就既然关系教会的事务，就倚靠伊来实法。恁要安尼做也无？恁肯降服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宪法甲法规也无？这是我嘛要邀请咱所有会友，咱3个起立，咱做伙来做誓约。恁已经竞选张惠瑜、赖硕伦、赖玲玲、陈其正，成做恁的职事，恁有诚实欢喜接纳因也无？因替恁办理教会事，恁着敬重因、疼痛因、替因祈祷，恁要安尼做也无？关系保持教会的规矩，因若有任何的过错，应该通知互小会来释法。唔通世界报扬，直甲妨害教会大局，恁要安尼做也无？这是我3甲咱做伙来宣告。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台北南门教会、长会小会官兵，设立恁做台北南门教会的职事，煞通知正兄弟姊妹知，这职事的职分是照着规矩交代互恁。当恁受设立做职事，协助牧师甲长老，着存清气的良心办理教会事务，互上帝的名得到荣光。咱3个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阮真正感谢你，伫众人的中间，你来竞选这4位兄弟姊妹来成做阮的职事。因的行为通成做阮的模样，阮嘛带着敬听的心。伫遮来接纳因来成做台北南门教会的职事，愿你继续保守因以及因的工程、因的工作，互因手中的工一切顺利，通荣耀你的名。安尼祈祷拢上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来，咱请4位执事来向后转。我想硕林执事、惠宇执事、林林执事，咱拢真熟。独有可能小可较陌生一丝丝啊，是应该是咱的齐正执事啦吼。之前中央长老有甲咱介绍过，齐正执事是咱新一任的主务学校长，所以要甲支持，什么款的支持上好，你知无？厝里有囝儿孙的吼，一定爱带来互齐正、助理2届的老师，甲因3个负责。帮忙咱的信用教育，所以好无？咱共款用咱上帝的呼声，咱来甲接纳，甲因鼓励，嘛归荣光上帝。来，咱4位执事请回座。刷来有咱的团契甲机构的省长的就任式，包括咱的乡里团契有梅老师，副团契有王光亮、曾连英、长乐夫妇，还有青年团契主乐。少年团契有幼乐，磐石团契的迄个会长达多临时请假，因为伊的妈妈跋倒，所以送去病院咧甲顾。其他基石团契有匡瑞、李东助理2，有齐正校长，敬拜团有应奇，不过葫芦团契甲圣歌队因为是2人啉的。所以玉兰执事甲任宽执事就无需要过来上头前安尼吼，其他咱团契的省长拢来头前。唔免歹势，我爱过分辈分吗？
看起来宽润是辈分上悬的吗？这是咱要来做教会机构省长就任的宣誓，同款有咱就欢喜讲有，无咱就欢喜讲无。恁着坚固，无摇掣，常常尽力伫主的工，搁着尽心一力协助牧师、中职，配合教会逐项的事务，诚做正兄弟姊妹帮赞甲祝福。恁特别安尼做，也无？恁要领受台北南门教会的责任，恁有确信这是上帝对恁的调明，也无？恁要领受这个职，恁着倚靠教会的头耶稣基督，就独尊伊做主来尽恁的职务，恁要安尼做，也无？而且我要宣告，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台北南门教会、长会、小会的官兵。我设立恁做本会主任校长、青年团契的会长、妇女团契会长、兄弟团契会长、夫妇团契的会长、双年团契的会长，以及敬拜团主任校长等等这的职务。恁着谨慎恁本身的行为，甲恁的所做，常常关心伫这个事，尽力伫主的工来荣光上帝。三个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搁再一遍，阮献上阮的感恩，因为阮有看去遮尔多阮所敬听的兄弟姊妹，因愿意来领受这的积分，来成做教会帮赞，成做教会的助理。所以，阮为着这的兄弟姊妹，因愿意来领受这款的积分，来感谢你。愿你嘛保守因以及因的家庭，互因手中所做的工一切拢顺利。安尼感谢祈祷，拢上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来，咱请往后转，看起来应该拢是咱中间真好的兄弟姊妹，大家应该嘛真熟啦吼，包括咱兄弟团契的会长梅老师，包括咱夫妇团契王公亮长老夫妇，也有基石团契的新灵会长匡瑞执事。青年团契的会长主乐，少年团契的会长佑乐，敬拜团团长应琪，助理校长齐正。我想虽然讲这是拢咱无同款的团契，无同款的机构，但是因嘛需要大家的帮忙。咱会当帮忙因啥物？恁知无？为因祈祷，嘿，还佫有无？参与吼，对，恁该是啥物团契，恁就去参与啥物团契。我相信迄对因就是上大的鼓励。共款，咱有囝儿孙，不管是主务学，不管是少年团契、青年团契，甚至你的囝儿孙啊，较大汉的，咱有小基石等等，拢会当来参加。所以咱对因的关心，对因的祈祷、代祷。甚至咱鼓励咱家己来参与，鼓励咱的子孙啊，会当甲因做伙来聚会。我相信这就是对因上大的帮忙。所以恁要安尼做也无？看起来小可虚心吼。来，咱赶快用上帝的普发声，甲因接纳，甲因恭喜，归因更互上帝。而且咱遮的迄个会长，咱会当会做伙了。这时用奉献来回应咱对上帝的恩典，请倪妮执事甲匡瑞执事。匡瑞执事甲倪妮执事。
歌，请起立。请坐。消息的报告啊，我时间的关系，我紧来报告。第一项当然嘛是欢迎大家来参加礼拜，尤其落雨天大家拢会当来吼。好，今仔日爱餐嘛欢迎老婆到地下室参爱餐，今仔日是妇团契来服侍，阮多谢伊。就任式一定大家拢有参与搁一个提醒，下面爱餐了后12点半伫6楼有中执会，请中执来留意。另外9月12月21伫圣诞的赞美礼拜中要举行洗礼，请有志的会当大牧师也是阮的干事来报名。另外若有转接的嘛爱报名。阮有报名的伫麻烦将这2个时间甲留咧，要参加基要真理班的课程，安尼较清楚家己所要信的。一个小可的提醒，爱餐了后，也是讲第一顿欢喜礼拜了有自餐，请家己甲餐盒小可清洁较好势。安尼资源回收的人员较袂有抱怨，安尼咱教会名声嘛较好。相信团契会记哩吼，那么伫遮小可更正，因为圣歌队要团练诗歌的关系，那么伫遮2楼圣歌队不是圣歌队，相信团契伫2楼遮佫改哈。圣歌队伫遮吼，安尼共款伫上元团契继续伫5楼10月份的例会，咱请教营者来分享，欢迎上年的兄弟来注意爱参了吼。圣歌队就是踮咪伫2楼甲4楼2个场地来练习，咱嘛真多谢伊吼。妇团契伫11月初8拜六举行新德一日游，费用伫周报遮吼，遮若特别是若讲有要高铁票，因为有困难的吼，贷款执事的夫妇来报名，吼，请妇团契会友来留意。社选伫10月29拜三下晡伫本会的地下室举行消防安全甲紧急应变的课程，大家嘛会使来看吼。大岛的事项，咱真毋甘啦吼。大牧师有讲吼，咱的几月节伫蒙主文调，咱嘛为着因的遗族来祈祷，嘛为着兄弟祈祷。另外大岛的事项，请大家来过目来祈祷。毋知影牧师有要补充，还是有新的朋友？请慈音师母来介绍，敢若有一寡新的年轻人。
然后他们来台北北漂工作，然后就是我就想说，既然来北漂了，就来我们南门教会啊。然后所以等一下呢，那个匡瑞啦，或是那个对，旭恩哈，就赶快网罗哈。那然后他是邻家的啊，所以是那你自己介绍。我是立伟。林立伟。对，我是立和。立伟、立和，哈，不是立法委员啦，哈，是立伟哈。然后他们就是在哪里工作？就在市政府台北的。哦。内容，我是剪辑师，对。我在综合工作，我是动画师这样。那他们自我介绍，是因为我就知道说我们可以重用他们了，还有运用他们这样子啊。欢迎哈，我们团队作为领袖梦想，刚刚佫找到新的可能性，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就那关平安礼的省略，咱咱来吟避讳诗399首，愿上主大人来，咱唱2解避讳诗了，请大牧师来祝祷，请起立。上主大人来，愿踮你心内。主的定位是个，甲你应同在。我主愿更免叫你应主必还待你。愿被上帝光今日照伫咱，愿被上帝用伊丰富的荣耀，伫基督耶稣内面，互咱的需要，一切拢充足。佮按照圣神伫咱内面的大能力，成就一切，超过咱所求所想的。对这是伫个永世的大无尽，阿门。请坐电压线闭会。